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，我是阿子 BB，我活着回来啦。这个频道一直都有一个主题，就是拯救世界。只是中间这段时间我没有拍影片，因为我跑去做比较硬的事情。这几个月我在 GitHub 上做了一个开源专案，叫万法归一。它是一个你只要贴上就能用，能明显提升 AI 推理能力的工具。目前已经累积到大约1300颗星星，也有论文与实际验证。拯救世界这条路我从来没有停过，只是换了一个平台运作。同时，我也在开发一个全新的东西，叫张力宇宙 （Tension Universe）。这是一个重新定义问题怎么被看见的全新工具。目前是候选版本，正在开放测试。测试期间，任何人都可以免费体验新的技术，不限领域。最后，我也开了一个 Discord 频道，会聊 AI， 也会聊拯救世界，聊真正重要的问题。如果您有一点好奇，连结在下面，欢迎进来。